今天是12月7号，现在是下午的开盘时间。A 股早盘跳水，下午是越走越高，出现了一个探底回升的动作。那反弹是不是开始了呢？如果说在这个位置出现一波反弹的话 ，A 股的资金主战场在哪里？如何抓住这一轮的反弹的机会，争取把前面的亏损都拉回来，争取吃肉喝汤呢？怎么看？还有就是哪些板块值得我们重点的跟踪呢？但哪些票啊有机会成为新一轮的大哥呢？带着这些问题，我们就盘面做一个分析。如果说你在这段时间亏损比较多的，然后不知道该去哪里的，哪个板块、哪些个股值得留意的，仔细听，听完后心里就明白了。在讲技术之前，提醒大家，视频当中讲的这些就是一个免费的分享物，作为依据。A 股早盘下跌，这个大家都是可以理解、可以正常考虑的。但是今天走震荡走高，我估计很多人是没有什么想到的。那为什么会出现这种走势？其实我在昨天跟大家说过，昨天跟大家说什么？急跌急杀，我们要考虑入场低吸，对吧？这个位置去做低吸、做博弈是没有问题的。你要市场的这个策略很明显。那以大权重稳指数，以题材科技这些方向作为一个什么？作为一个进攻，然后吃肉的一个行情。这里把握好这些细节，我相信啊，在这段时间哪怕大盘调整了，你也会有很大的可能性回本吃肉。怎么看？我们就板块指数作为一个技术的分析。在讲这个板块指数之前啊，这个大盘指数大家是没有必要纠结的啊。昨天前天跟大家说了。急跌急杀就是机会，那么你今天抄底的朋友们，恭喜大家，应该是有利可图的。好，其实市场的这个节奏很明显，以大权重稳盘。说起大权重，毫无疑问，重点是在大金融方向，比如说银行今天稳住了，对不对？你看银行走出了一个跳水的一个什么震荡走高，越走越强，包括保险也走出了一个什么一个底部的信号，出现一个反弹。这里重心在哪里？重心还是在证券这一块。所以你看证券板块今天是越走越强，感觉非常的不错，对吧？你会发现今天证券板块虽然说量能没怎么放出来，但是多只个股涨幅在2个点以上，以后呢相对来说比较平均，4个点的也有2个目前。所以啊，证券走出了一个什么全面反弹的一个走势，这里是一个好的现象。唯一差的就是差什么？差一个核心龙头带头冲锋了。如果说这里有一两只票涨停了，那么毫无疑问，证券的这个空间潜力就打开了。正因为大金融的一个什么一个强势的一个反弹，今天 A 股迎来了一个什么？迎来了一个底部的信号。所以啊，朋友们啊，一定要把握好这一轮的这个反弹机会，抓住这个重点，吃肉和汤，把损失都拉回来。这一段时间我一直强调大家，大盘想要上的话，两个重点，一个是大金融方向要稳，还有一个就是什么中字头方向要稳。大家看中字头的话，在今天上午的话也是出现一波跳水啊，出现一波跳水。那么上午跳水以后，下午它也出现了一个什么震荡走高。整体来说，中字头方向它也是属于一个底部的一个区间，这位置啊相对来说是偏低的啊，偏低的。你看一下这个位置，对不对？这里是一个属于一个低位的，那么这个低位附近我们也是可以去博弈，可以去做个跟踪的，没有毛病，不纠结。那如果你在这个低位进场了，我觉得大家是可以什么，可以获利的。中字头啊，主要以叠加科技类为准，什么意思呢？如果你仔细听了，那你就明白了。比如说啊，我的前期跟大家讲过中字头方向的一个走势，你看啊，看一下个股你就明白了。中字头今天大涨了，今天涨幅居前的是谁？仔细看。中科信息、中视传媒、中国科传、中国汽研、中信出版、中国软件，大家是发现啊，在前排的这几只票都是以什么？以科技和传媒相关的为标准。其实传媒有些也可以算成科技，我想传媒它可能有一些是什么属于 AR、属于数据这一块。所以啊，这些才是大家需要注意的。你比如说啊，像这种对吧？中科信息，中科信息的话，在前期是一个大牛票啊，走势非常强劲。近期调整也是非常充分。那么在这里你是不是发现一个特点？什么特点呢？大家看这个位置怎么理解？还记得吧，我在前期跟大家讲
这个是底部的一个信号。那出去放量中长阳的时候我们该怎么办？出去放量中长阳了，我们不追，但它如果回踩到下面低点了，那我们就是机会上车的机会。那你在这个位置上车了，你就可以获利了，你就可以赚钱了，是不是？这个节奏、这个策略、这个思路非常之明显。你在这里进场了，你想想这里拉起来我们就可以获利了，对吧？另外一个，我在前期跟大家讲过，我讲了很多回啊，这种是吧，他前期的一些人气票回踩到位了，我们就可以做个跟踪，做个低吸。还不仅仅是他啊，你看中筹的话，今天的像中视传媒啊、中国科创这种，也是以这种策略、这种思路去的。你比如说啊，像中视传媒，中视传媒的话，它的近期啊也是出现一个明显的一个底部信号，什么意思呢？你看前期这里出现大涨了，好，近期回踩到低位啊，这低位，对不对？看到没有？这里放量了，这里走出来了，所以这就是一个底部的一个超跌反弹的位置。那你在这个位置去做抄底、去做低吸的话，有没有问题啊？没有问题啊，完全是可以的，对不对？那你在这里进场后，这里一拉起来，我们就可以获利了，我们就可以赚钱了。这里我需要特别提醒大家是什么呢？就是说啊，这种就是是吧，属于调整后的一个超跌反弹，我们不能盲目的去追高，我们可以什么，在这个低点附近做一个低吸就好，或者说以五日均价线为标准做一个低吸就好，这大家需要注意的。好，你看还有像这个中国科创。中国科创的话也是前期的人气票、龙头票，对吧？你看近期调整位置也是比较低的一个位置，那么在这个低位的话，我们也是可以考虑做一个潜伏低吸，搏一个反弹。那这里一旦在这里企稳后出现一个强势的拉升，出现一个大幅度反弹，我们就可以获利出逃，我们就可以跑路了，对不对？这个策略也是一样的。但是你要记住啊，就说在这种位置我们是不能盲目的去做一个什么追高的，就是说在这个位置可以低吸，但是这里拉高急拉，拉到上方压力位附近，这个是不能去追的，一追错了，那么告诉你就接盘你就站岗了。策略思路啊是要明白的，要清楚的。还有很多很多这种类型的票，总之一句话就是中字头里面的这段时间啊，反弹的重心以什么，以科技军工类为重点啊。好，除了这个方向之外，那科技类毫无疑问也是市场的一个绝对的主战场。科技的话，我在前期视频当中跟大家讲过，对不对？我讲的这些方向的话，大家要注意是什么呢？就是以这个华为概念相关的一些要重视，以及以这个人工智能相关的一些方向也要重视。这里的话，我们就是吧，涉及面比较广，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前期的一些视频的一个什么专门的一些讲的一些事件啊。好，那近期市场的一个核心看点就在这一块啊，就是这个传媒这一块。传媒我在前面视频上跟大家讲过啊，它在这里超跌反弹，那么后期它有机会去冲这个位置，但是我要记住，你要越涨越慢啊，就说在这一段时间越涨越要出，到这个前高附近的话啊，要考虑减仓，不要再去盲目追高，不要再去盲目顶了。啊，科技因为它有些反弹位置是相对来说偏高的，所以你去追的话还是存在的一个高位接盘的一个风险，这个是大家需要注意的。除了我刚才讲的大群众板块的金融以及中字头企稳反弹，那么资金主战场就是变成了这个什么科技这一块。那除了资金关注的这个科技传媒这一块之外，还有一个就是刚才跟大家也提过的一个汽车方向。汽车啊，主要是新能源车。这里大家看啊，新能源车在今天它是属于调整的，是属于杀跌的，但是我觉得这是好事。朋友们，你要记住，新能源车在这个位置啊，比如说啊，它这里出现一个调整，那如果说它调整到了这所谓的60天线或者说前期低点附近的话，那我觉得就是机会，就是大家可以上车博弈的机会。朋友们啊，不要错过了这种低吸的机会，如果杀下来，那毫无疑问啊，就是我们可以布局的一个时机。但同样的，在调整的过程中，我们也可以发现新能源车它仍然有多支票是出现大涨的涨停的。其实啊，这里可能会进行一个高低切，什么意思呢？就是高位的可能要调整一下，低位的又是机会。你像这个风光啊，这个是属于那个北交所的啊，还有像这种你看天齐膜啊，这个就属于什么低位的一个票的一个补涨，对不对？接下来我们的重点就是寻找这种类型的票啊，什么意思啊？并不是这个票涨了我们就可以去追，我们找这种类型的，就是前期啊它在这个低位长期红盘的，对吧，没怎么涨的，近期这个底部抬高的，那我们就可以考虑在这个支撑位附近，比如说20线30线附近做一个低吸啊，这个策略这个思路就没有问题了。
大家自己去找，其实这种票不难找啊。你比如说你在这个新能源车里面，你去找这种类型的票，是吧？它是比较容易找的。你看近期的这些走势，比如说金鼎的话，它也是属于这种类型的，对吧？前期调整是非常充分，突然一下就抬高了，这里出现放量了，这里起来了。那么这种就是我们大家需要注意的，就是说啊，技术面走好了，出现补涨的一些预期的票，才是我们接下来重点。对于新能源车这个方向的话，我觉得后期还是会继续进攻，没有走完，所以大家还是要重视，要留意。当然除了新能源车本身之外啊，还有一些相关板块也是需要注意的，比如说这个自动驾驶板块在近期的走势也是属于一个回踩动作。那前期你看到没有，它出现一个什么，出现一个进攻，创造了一个新高，那么这里回踩到前期低点附近，那我觉得也是一个机会，一个低吸的机会，对不对？我们只要在这个位置潜伏进去，好，那我们只要不追高问题都不大，然后它回踩到这个低点附近，我们就可以做个低吸，做个博弈，后面反弹了一拉高了，我们就可以获利了。另外一个无人驾驶板块个股的话，由于前期这个位置啊，它出去放量了，知道吧？这里出去放量，量能提上去了，那么我就回踩就是机会，这是一个有效突破。它的这个走势是属于一个多头的一个进攻状态，大家发现没有？这是底部，我们把它连起来，你看它的这个走势就是什么？就是一个明显的底部抬高，所以它如果回踩到下面的这个支撑位，比如说这个60天均价线附近，那就是机会，就是我们可以上车的一个机会。无人驾驶板块个股的话，它也是相对来说属于一个什么轮动轮换的。你看今天大涨了，今天涨停的票啊，很多是属于什么？属于低位反弹的，它前期涨幅并不是说特别的大，并不是特别的好，所以大家在操作上面还是要注意。这里我觉得可能会有一个高低切，或者说一个什么切一个底部的一个补涨，前期啊怎么没涨的，大家是重点是焦点。当然，对于一些前期啊人气票、一些龙头票近期回踩到位的一些低位的，我也觉得大家可以去留一下，是吧？实在你不知道怎么办呢？你看前期有一些票涨得比较好的，你要近期回踩位置比较低的啊，都是可以留意的。这里需要特别注意的是什么呢？是大涨的大涨过的票，不要盲目的去追高啊。你像这种大涨过的票，你去追高的话，存在一定的这个风险的啊，像这个天龙这种，对不对？但我觉得啊，像这种前期啊表现位置比较是吧比较好的，又是一个机会。整体来说，无人驾驶板块它也是属于一个轮动轮换，所以朋友们在操作上面，尤其是在追高这一块，要保持一个谨慎。还有就是汽车零部件啊，这个方向也是需要注意的。这个方向近期你看回踩回踩，但我觉得回踩是好事啊，朋友们，对不对？前期这一波上涨的时候，我估计很多人都什么都在咬牙，都在拍腿，对吧？腿都拍断了。为什么？因为在这上涨的过程中，可能很多人错过了，没有机会参与，或者说不敢参与。那么现在回踩就是好事。它回踩，如果说回到前期低点附近，你看前期低点大概在这个位置，也就是我们说60天均价线附近，如果说它回到这个60天均价线附近，我觉得就是好事，这个就是什么机会，上车的机会，所以大家要把握好这个时机，把握好这个机会了，那我们就可以获利了，我们就可以赚钱了，我们就可以吃肉了，后期反弹拉高，我们就可以轻轻松松的出局。而且说汽车零部件这个方向个股的话也是比较活跃的啊，比较活跃的，但是近期的走势啊，明显的就是这个资金啊出现一个什么，出现一个杀高位，这里我们需要等的是什么呢？新的一个龙头的一个上位，新龙头目前来说还比较难把握，这个大家需要注意。涨停的票就是一个天气某，还有一个就是什么，就是这个天明啊，但是整体来说啊需要等待。另外一个我们要注意的是啊，什么前期大涨过的票啊，你比如说像这种大涨过的票近期杀跌的，那么我们短期应该避开一下，尤其是不能盲目去追高啊。我说不能盲目去追高，你比如说这种类型的票前期高位附近，对吧？如果你在这个高位去追高的话，你想昨天追高今天就变样了，对吧？那明天如果再跌的话，你不就什么损失比较大了。这里再次提醒大家，前高附近要什么，要考虑减仓，考虑出货，不要盲目去追，不要盲目去顶。说了很多次，说了很多回啊，你像很多啊，像这种北特的话近期大涨过的票，如果你去昨天追高今天就变样了，这里是非常非常具有一定的这个调整风险的啊，这是大家特别要注意的一个事项。对于整个的汽车行业来说，我觉得现在调整好是慢慢调整到下面的支撑位了，我们就可以什么重新布局，重新去做一个博弈，重新去做一个跟踪。但是整个盘面来看， A 股一旦出现反弹的话，我觉得市场的这个
主战场应该还是不会太大的变化，所以啊，想去权重的大家去咬住这个大金融方向以及这个中层方向，想去做题材赚取高额收益的，对不对？快速的一个回本的，你就盯紧了科技类与汽车类的一个什么一个低位上车的机会，并不是说叫大家去追高，你说它低位调整到位了，我们就可以做个跟踪，做个博弈，后面反弹一拉高了，我们就可以快速的出逃，从此呢就是说啊，把这个利润落袋。好，这一期视频我们到这里就结束。